大家好，欢迎再次来到光学作用，我是 Solen。大家知道，在自然光、恒定光下，用相机的测光系统来测光，再配合适当的加减曝，出来的照片的曝光度一般问题不大。若用到闪光灯进行拍摄，问题就来了。特别在影棚的环境中，相机的测光系统是完全失效的。那如何在闪光灯拍摄的环境中做到正确的曝光呢？这就是我这次想为大家解决的问题。来看我们如何用光表达。我经常遇到有人问我，怎么才能正确曝光？这个问题听起来简单，但真的值得探讨。不是我瞎说，对正确曝光，我一向靠感觉，哪管什么18度灰、直方图、向右曝光、斑马线，因为我已经做到人机合一、火眼金睛的地步。那大家在学习的阶段，叫你凭感觉就太虚了。我肯定要教大家容易驾驭的方法。正确曝光是以18度反光率的物体作为测光的参考，再加上摄影师对艺术的把控，进行适当的加减曝。18度反射率是大千世界所有物体反射率的平均值。针对每样事物拍摄时，往往会出现不同的状况。比如，经常会听到有人说拍雪景需要增加曝光，那为什么呢？我们试验着在恒定光下拍一面白墙。自动测光，白墙会变成灰墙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我们再试着拍一面黑墙，自动曝光下又会变成怎么样呢？给5秒给大家在弹幕上写下答案。哦，黑墙也会变成灰墙。竟然和前面拍的一张白墙的效果几乎一模一样。拉到 Photoshop 中，无论是白墙还是黑墙 ，RGB 值都接近128、128、128。这印证了一点，测光系统会以18度中性灰作为曝光基准，从暗到明，色阶显示为0到255，而18度中性灰就为128。拍摄高于128的物体，比如拍摄雪景、雾景等白色区域较多的画面，自动测光拍出来的图片会比实际偏暗。低于128基准的，比如深色区域较多的画面，会拍得过亮，而刚刚好是中性灰的物品，就会还原回128、128、128。所以我们在闪光灯拍摄的环境中，测光系统会失效，但我们可以放置一张中性灰卡在旁边。若灰卡拍出来是128左右，证明曝光正确；若低于128，即为欠曝；若高于128，就要想办法去减曝光了。操作要领是在大家完成布光之后，正式拍之前，将这张图片拉到 Photoshop 里，检查灰卡的 RGB 值，查看是否是128左右。当然，如果你嫌拉到 Photoshop 里麻烦的话，你也可以用相机的直方图来进行校对。直方图的中部突然隆起小山峰，就是灰卡的色阶值。若小山峰刚刚好在中间，即为正确曝光。当然，正确曝光量找到之后，也要结合摄影师对画面影调、创作氛围、质感呈现的把控进行2次的调整。比如说，我拍摄的画面想呈现暗调的氛围，或者干脆想来个剪影，那肯定需要减曝光，对吧？若我想拍出来的画面想是明调为主，阳光感、金属质感突出的话，可适当的在测光的基础上增加曝光。比如单独说金属，高光部分是可以稍稍过曝一点点来体现金属的质感的。我想大家听到这，肯定被我安利的想去买灰卡的路上了，对不对？我这里也给大家一些提醒，比如说我手头上的这个爱色丽的色卡，它有着确认正确曝光量128的中性灰的灰面，还有确认正确白平衡的一个白面，那还有2次校正色温的24色的一个色面。那这个色卡仅售1000元。肯定会有人说打扰了。
我也给大家介绍一个性价比高的选择，就是这个美容的灰卡。在我的校对下，如果以艾瑟丽为128标准的话，它就是大概是132的呈现，就是相差了5个色阶啊。如果是大家知道了这一点之后，以38元的价钱买它回去来校正正确曝光量的话，也是相当之不错的一个选择。但是我也给大家一些提醒，美容的灰卡它在宣传上说它能够确认正确曝光量之外，也能够校正白平衡的功能，同时这一面进行操作。我想告诉大家的话，1000多块钱的艾瑟丽的色卡，它用3个面1个面来解决正确曝光量，用2个面来解决色差的问题。那它仅售38元就能够在同一个面上面来校正白平衡吗？若用它来自定义白平衡标准拍片的话，下场仅有一个。若以艾瑟丽色卡为标准的话，美容灰卡的偏色情况如图。大家想想，若200元以下的灰卡既能测试曝光度，又能测白平衡的话，那专业的色卡为什么要卖得这么贵呢？128的中性灰好做，纠正白平衡难啊。做工上有这样的难点，技术上也是一样。大家现在学会了正确曝光后，纠正白平衡就是下一个要解的题目了。如果这期节目这么荣幸，点赞人数超2000的话，我就做一期如何精细化测白平衡的视频。希望大家多多的点赞、投币、收藏、转发我的视频，鼓励一下我的创作。点一下下面的关注键，就能实时看到我更新的拍摄教程、用光知识。那我们下期再见。